我是来自宁夏，青城峡市陈湾滩镇陈滩村的一个重庆河长。我是从小在黄河边长大的，我家住的地方离黄河边直线距离不到500米。黄河水从我们家乡经过，黄河水也滋养了我们陈滩村的老百姓。我们从17年开始呢，每个月我们重庆河长要巡河16次，把无人机飞起来之后，这个看得比较远一点，看得远，拍出来照片比较清晰一点。现在有这个 APP 太方便了，我可以通过这个 APP 上传问题所在。这2年呢，随着上游整个黄河的治理呢，我们的水明显感觉到比以前更绿了，黄河上面的漂浮物就是几乎看不到，稀奇的那个鸟类是特别多了。现在的老百姓对这个黄河生态这个保护呢，有一定的认识了。他们也知道我们喝的水就是黄河水，保护黄河水就是保护我们自己的饮用水。很荣幸能当一名重庆河长，我一直想坚持下去，尽自己的一份力量，为母亲河做一点贡献，保护我们的水源。